你好，欢迎收看九月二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陈燕如。首先带你来看到的是，为了提升公务职能，并激发县府同仁的创意，花莲县府在九月办理四梯次的创新整合企划力工作坊。虽然因为疫情影响有报名人数的限制，但现场座无虚席。而县长也邀请2020年金鼎奖得主洪振宇授课，课程主题包含了聚焦思考以及沟通整合力。企划力实作等可以说是兼具理论以及实务，内容相当丰富。为期2天的110年整合创新企划力培力工作坊课程，2号在县府大礼堂办理，由讲师金鼎奖最佳非文学图书奖得主洪振宇亲自来县府向各科室科长和主任们进行演讲。县的许政委也到场出席，为县府同仁们勉励，谢谢大家发挥全力以赴，近期在我的精神，在推动行政工作上能够加以顺利。为花莲哦，真的是给我们很多的青年朋友，在地方创生或者是在提案或者在公部门有一个从零开始学习哦的这个策进的作为。所以在这3年哦，我们每一年在办我们所有的花莲县政府科长级以上的培力，我们都竭心尽力，希望在最顶尖，全国最顶尖的人才考进了公务机关，更希望在公务机关有非常多 routine 的工作要做，但是更希望不要将太过于僵化在我们的工作领域里面，更希望把我们的工作在我们的工作职掌的内容中找出新的奇才，做有新的作为、新的创意，让这些新的作为更贴近民间的需求。黄春讲师表示，期许透过整天的课程培养出县府同仁们的创造以及企划力，利用简报精准表达想法，进而发挥影响力。课程当中借由课程讲述与讲师个案分享，引导大家思考与讨论，运用讲师研发的系统化工具，以小组讨论、实作练习的发表，借由回馈以及修正，转化成可以运用的内容。记者中，你黄世伟老师。